我发现还是有很多人不知道怎么在索尼电视上看网飞，所以今天就教大家正确的在你家里的电视上观看网飞。首先打开设置，找到允许未知设备安装并打开，这样就不会出现软件安装失败的问题。接着找到应用助手，打开我们的 U 盘，找到我们提前下载好的 Element Store， 这是一个电视端应用市场，包含了各种流媒体软件以及内容丰富多样化的软件。其中要注意的是，下载选项中有很多版本的资源，比如网飞就会有电视端以及 Pad 端等等，千万不要瞎错版本。很多人都在这一步出错，因为在网上有很多不明来源的版本嘛。下载完成后进行安装，这个时候索尼电视会禁止安装，我们需要开启 Element Store 的授权，和上面操作一样，选择允许，就可以在索尼电视上进入到网飞的界面。应用商店的获取方式在简介和评论区，或者关注公众号银河录像局回复 Element Store 即可获取安装包。要在电视上使用网飞，首先要确保网络环境具备相应的条件，具体如何操作不在本期视频的讨论范围内。我也希望各位小伙伴不要在网络上传播有关信息。本期视频也一概不允许出现此类话题，包括 UP 的视频也永远不会出现此类问题。回到安装网飞，某些小聪明鬼会想着法子在这些没有认证的电视上，又不会想着去使用网飞认证的机顶盒，通过获取不明来源安装包解锁电视安装权限，从而获取到版本有误的平台。研究精神值得肯定，但这种行为存在一定风险，因为网飞官方明确的表示只有在网飞认证的设备上才能安装网飞 TV 软件，你安装了盗版软件，可能发生的问题就会有盗版版本的画质应用流畅性等等都有问题甚至还有一些更聪明的机灵鬼想要一劳永逸想要在电视上完成以上所有的步骤那就比如你电视机安装的话，那么你的电视机会消耗 CPU 功耗去完成网络的加速，从而在视频画面上、声音上的解码能力有所下降。而且电视机本身的中央处理器算法并没有传统路由采用的 ARM、X86 等 PC 级硬件加速网络能力强，从而会发生更多的电视系统卡顿。对比软路由的网络加速效果就会显得非常明显。使用电视机本身完成网络加速后的视频画质会明显的劣于软路由加速，而且在操作上的反应也没有通过外挂网络加速器的操作快。所以作为最为稳定的串流方法之一，就是通过外挂路由进行网络加速，这样你的手机、平板、电脑端、移动设备都能看网飞了。总而言之，路由只是其中的一个办法，跟你使用的电视机没多大关系。也就是说，你的电视机即使没有网飞认证，也可以通过购买有认证的电视盒子，例如谷歌盒子、Chromecast、Apple TV 等等。买来之后也不是直接装上系统这些就能直接观看网飞等流媒体平台了，还是需要一些很繁琐的设置步骤有此类问题可以私信我们解答，或者是评论区留言。如果有对于拼车上网飞车队有兴趣，或是遇到了一些问题，可以关注我们公众号银河录像局，我们提供专业靠谱的车队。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每一条评论都会及时回复处理。所以相对于电视机高昂的价格区间，机顶盒的选择平替会更加轻松一些。机顶盒加路由器组合，不管是啥牌子的电视机，那么你都可以使用。对于网飞的需求非常高的我建议入手性价比非常高的 Chromecast， 也是谷歌家的，支持多个流媒体认证。如果对于生态感兴趣的，观影需求包含了网飞、迪士尼、HBO 等等，也可以考虑一下 Apple TV。那当然了 ，Apple TV 更适合那种有苹果生态的人，毕竟价格会贵一丢丢我们经常在很多领域听到杜比 Atmos 和杜比 Vision。首先要明确的一点是，杜比全景声是杜比实验室开发的一个音效它并不会提升视频的音质。如果视频本身音质很差那么即使你的电视等设备电影是视觉加听觉的双重信息输入配合上视觉的听觉，才会更有空间感的体验。接下来分享一些关于索尼电视观看网飞的图像参数的设置讲解。来到索尼电视的图像设置里面，有一个其他电视没有的网飞校准模式，这是索尼电视独有的功能。当我们开启网飞校准模式后，观看 SDR 片源会发现视频亮度对比没有开启时会变得非常暗因为 SDR 格式是影视工业制作内容时最高亮度为100尼特的标准。那么目前大多数的电视显示亮度已经远远超过了此标准，也就是说网飞校准模式是尽可能的还原了最真实的影视创作意图，在 SDR 格式下降低平均亮度，提高色彩平衡优化，是索尼公司单独为网飞 SDR 片源制作的一个色彩优化。再加上如果你比较追求影片最真实的体验，不过此模式最佳开启的条件是在暗光条件下，因为亮度实在是太低了。如果是在亮光条件下，如果你在白天观看的话，根本就看不清画面里面的具体内容所以建议在暗光条件下开启会体验更好，因为这是最真实的那个导演他想给你呈现的一个他自己内心的一个创作意图。而在支持杜比 Vision 的资源时，推荐大家开启图像模式中的杜比世界柔和模式。虽说明亮模式能带给你更加鲜艳的画面，不过索尼电视公认最标准的杜比世界是柔和
和。当然在柔和模式下，记得把网飞校准关闭。我建议你尝试连续2周使用杜比世界来观看，等适应后会觉得颜色更柔和，画面更好。如果你实在无法适应，又想要杜比世界可以考虑单独调整电视的色温选项。索尼的杜比模式下默认色温是+1，你调整为偏冷或者正常，是你平时喜欢的颜色就可以了。杜比世界柔和模式呢，它的优点是会让画面达到更合适的色彩范围，不需要其他的辅助。在索尼遥控器上有一个屏显功能来显示当前视频的播放进度、视频的码率。基本上 1080p 视频的码率最高只有15兆左右，在一些支持 4K 杜比世界的影视中，它的码率可以达到15兆，画质就是 4K 的标准2260。当然，视频码率的高低指的是你的网络稳定性。如果你的网络慢，那么码率就会很低，导致画面很糊。反之，网络稳定，那么这样功能就可以客观的查看家里的网络情况了。油管在索尼电视上的表现就很一般了，最高支持 1080p 的分辨率，开不了 4K， 是因为国行版的索尼电视甚至是绝大多数国行版电视机是都不支持骨骼框架的，所以对于油管等软件的兼容备至，这个也没法讲。最后来分析一下网飞的订阅服务众所周知，某宝是万能的，但今天这期视频不推荐大家去某宝拼车大家有没有发现过，从2020年开始，某宝的订阅服务被各种商家跑路，店铺倒闭的现象搞得臭名昭著。现实确实也是这样，某宝的车队一般都是个人经营，隔3差5就会更新密码，因为它的车队资源有限，所以你经常会和别人一块挤车，导致每次都要重新填写密码，这非常繁琐，而且时不时会被挤下车队所以这里还是建议大家去找一些大一点的平台，至少售后有保障。这跟推荐大家关注私家车队微信公号银河钻石，点击关注立即上车，价格优惠，值得信赖。最后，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还有关于网飞、迪士尼、Apple TV 等问题，或者是对于电视上的问题，可以私信或者是评论区留言，我们会尽最大的努力解决你的问题。那我们下期不见不散啦！